彭孝大哥怎么观察？其实对于这个美国也好，或者中国也好，或俄罗斯也好，大家都是在互相恐吓啊，我恐吓你，你恐吓我啊。那同样的，中国现在的什么飞机啊、军舰什么扰台也好、绕台也好，在战术上啊，这个叫什么？这找死啊！我们的这个飞弹、防空飞弹的密集跟射程，它都是啊，在我们射程之内，这不是找死是什么？有任何战略这个战术上意义吗？一点都没有。那为什么呢？就是要造成我们心理的恐吓，心理的紧张，说哎呀，你看嘛，啊，这个民进党执政啊，大家就很紧张啊。你看，中共不断来那个，坦白讲，对真正的对台湾威胁最大的，不是什么飞弹，不是什么导弹，台湾最怕笑弹。什么笑弹？中国以这种笑脸攻势。那个时候，邓小平那个时候，我们才紧张呢。为什么呢？因为你的笑弹会真正的软化了我们的这个对抗。你天天用飞弹，坦白讲，台湾被吓了几十年，再怎么样，这个该发疯的发疯了，该走的走了嘛，会留下来的代表说我们大家心里都有数嘛。你只是吓吓我们，但是不要以为你会吓人了，美国就吓人了。为什么叫美国吓人？美国想说你威胁我，全世界真正使用过核武的就是美国。美国当年为什么使用核武呢？因为日军太强了，在这个冲绳岛战役的时候啊，美国你看一个小小的岛，美国死了这么多人，所以那时候美国评估，如果我要打到日本本土的话，要死100万人，所以用什么？就用原子弹给它炸了。所以中国现在啊，看起来很强，美国也会用一些考虑到一些极端武器，更大杀伤力武器。很多年以前呢，我们就对这个秦山核电站，上海附近杭州湾的秦山核电，我们做过很多研究，我们也把它的那个坐标定得死死的啊，就说必要的时候我们会攻击秦山核电站。为什么？秦山核电站是中国最早的核电站，现在已经发展成最大核电站，它是上海这个啊那边的所有电都从秦山核电站来发的。我们没有核武，但是如果秦山核电站造成了这个核外泄的话，跟核武攻击会有相同的效果。所以说这个坦白讲，这也是一种威胁嘛，对不对啊？因为以前这个国民党的大掌柜啊，刘太英太公啊，他就公开讲说，我们大三峡大坝，老共一直到现在还念念不忘啊。为什么？因为我们现在飞弹啊，可以飞到2000公里，这个是公开的。实际上会不会飞到3000公里啊？这个都很难讲嘛，因为不会吃诚实豆沙包告诉你。那么为什么要打到这么远？就是说，当我们真的要攻击的时候，2000公里范围内包括了天安门，包括了三峡，还有一个包括了大亚湾的核电站。如果说这两个核电站被攻击的话，造成了核辐射的结果，不但是这边的它的所谓的这个主要的最有生产力的地方会受到严重的影响，核辐射会造成中国的粮荒，这才是最严重的，还会造成中国的人口生殖率降低，所以说这就是什么？互相恐吓，对不对？互相恐吓的目的在什么？就是你不要随便乱动，所以阿基尼诺讲啊，他说这个乌克兰战争告诉习近平，天下没有说速战速决这回事，你开战容易，你要停战就很难了，你想要啊说我可以打什么的，我可以回来，没有这回事。你一旦动，那么美国在这个亚太的空军司令他讲，一旦动的话，我们锁定1500个目标啊，沿海的，就是借这个机会废你武功。美国的空军司令就讲，他
最主要的空军目标就是集成中国的军舰，嗯，让你的军舰被集成，坦白讲你30年50年翻不了身。Hello， 大家好，我是宁官，我有全新的官方个人频道，叫做宁官说说看，欢迎大家跟我一起来说说看，也欢迎大家订阅、分享，按下小铃铛。